到受伤的脚底渗血，小朋友越哭越厉害。为了让他的情绪稳定，新希望基金会里头的志工老师赶紧前来关心，压一下他就不会痛。然后我去拿药膏。郑彦纯白天是高中的数学老师，教课结束后，他就会赶到这陪伴有需要的弱势国中、国小学童们读书。这样的生活已经持续9个年头，可以看见讲堂内的人数还不少，算一算就有20人。我把你这个改完。而主修音乐的陈姓志工老师，1到5的下午4点到7点也在这服务。新希望基金会除了无偿提供课程跟课外教材给学生们外，还会买点心给他们垫位，为的是要让这些弱势学生变得更有竞争力。看见他们在他们生命当中一些需要，那就是希望可以满足他们，在德智体群上都有进步，更重要的是真的学业都进步了。我们不仅是一般的陪读，我们甚至让他们有学习语文，所以我们有英文跟日文。那在体能上，我们就有体育课。那包括在一些脑力的激荡上，我们甚至有做一些几何的积木课。根据卫福部的统计，全国弱势儿少数目超过20万人，而基督教新店行道会所成立的新希望基金会帮助的学童人数则超过2000位。教会希望从南到北，甚至是东部的孩子们都能站在同一条起跑线上，不要因为资源不足就放弃未来。